马上我们就要共同迎接建国一百年了。如果要票选这一百年来一百位具有重大影响力的人物，你会投谁呢？国史馆最近举行的这个票选活动当中，很特别的把毛泽东、邓小平也放到了名单内，而其中邓小平还夺得了军事类的第一名。这个结果让国防部当场傻眼，国防部表达的立场非常明确，就是三个字：不适合。那么国史馆呢也紧急这个从善如流，把毛泽东跟邓小平最后从名单中剔除。为了庆祝建国百年，国史馆分八大类别票选民国百大人物，没想到政治不正确，政治类放入对岸的毛泽东，还好同类别里头国父孙中山名列第一。只是更夸张的是，军事类别前大陆国务院副总理邓小平不但入列，还打败张学良等将领，夺得票选第一名。怎么会有毛泽东呢？这个有一点，我觉得这个有点荒谬了。应该是就台湾的政治人物先这个地方做考量。对对对，挑选建国百年人物，毛泽东、邓小平入列，民众傻眼，军方更不以为然。大家都觉得不可思议。您觉得邓小平合适吗？当民国百年的百大人物，军事类第一名，不合适。军方主张军事类名人中至少应该列入对国家有贡献的前国防部部长于大为和郝柏村，怎样都轮不到邓小平。国史馆被检讨，紧急修改网页，将毛泽东、邓小平从票选活动中剔除。对中华民国这一百年有影响的，我们可以有正面的考虑，也可以有负面的考虑，也得到一些那宝贵的教训啊，那我们会做修正。民国百大人物票选纳入毛泽东、邓小平，史观引发敏感争议，国史馆只好自嘲，未来要票选负面影响人物，老毛老邓才有可能再度上榜。这是黄文俊将于台北参谋长。